好，感谢迄个咱卫队单位啊吼，迄个安珠老师吼，各位来听我这个新会规的演讲啊。拄开始吼，伊会知影嘛啊，我最近拢伫写迄种简单的台语诗，啊配一张图，吼啊，就是讲你会知影起来的时阵，也是暗头有一寡心情，你就甲写出来。啊，这首是迄个拜六会知影未感冒的时阵，起来心情佫袂歹。拜六会知影嘛吼，啊我来念一个吼，叫一个早起。城市的空气侪清，阿里阿早无去，猫仔明明，茶仔经洗开，鸡甲行转去，代志减一站，我的心情用。哦，这算这用字袂讲做难的啦。啊，顶多有朋友讲，阿里阿早是啥物意思啦？吼，啊，是讲其实这无啥物较难的迄个。台语，敢若阿里阿杂，阮其实厝里有讲即个事，就是讲大家，我感觉就是咱去推销台语的时阵啊，有足侪赞助的嘛。我希望讲会种用迄种较现代的、较轻松的吼，也是讲咱的一半甲南一寡较深的台语词吼。重点是迄个气味，因为就是咱拄开始去学台文，还是去推销台语的时，拢会想要出来是讲哇，咱知影遮济物件，熟悉遮济物件，啊，台语遮济遮深，啊，是咱个全部一概拨落迄个学生，还是你的读者，还是迄个观众听众。啊，拄开始会做，就是会做骨力吼，是要做一概拨出去。啊，不然发现讲，其实一般的大众啊，吼，生活遮无用，你要一概吼，要一概学遐济，其实因会记载袂掉啦，系啊。你一概传十几项菜，叫一个人甲食是贪啦。啊，即摆人拢较。较少食嘛，食较少，所以就是讲，大家若有兴趣，也是讲有一寡心情啊，吼，也是你是要写一寡台文，我都会当为简单的诗开始，会当写你真正你的心情，比如讲，即首诗是拜六的透早，迄天无代志，啊吼，心情真好，啊，我住伫台北市嘛，啊，台北市即摆台北市拜六礼拜拢空城，因为逐个吼拢。若是有法度拢去外县市啊，咱中南部也是去东部啊。台北顶多即摆拜六礼拜拢无啥物人，空气阁袂歹。啊，我就甲即个拜六休困日个迄种心情，啊吼，即个人生的感受讲，咱有时阵物件伤济啊，咱是一个吼，甲行动转去，吼，啊物件莫遐济，啊你的心就会较轻盈啊，吼。所以就是当你推销台文的时阵，拄开始。可能拢会做拍拼吼，一概写拢写做一做深的台语词。啊，即摆我拢是大部分拢最简单的，啊，囥一两个就是较深的词吼。好啊，今日感谢迄个台语文创园区吼，关怀文教基金的邀请，顺创来讲即场的演讲吼。今日我讲的是新会开的台语2.0吼。啊，各位相信各位做侪拢是伫第一现场是咧教母语、教台语，也是咧推送的各位。前辈吼，前辈也是老师吼。啊，我顺从今日要来讲较，因为我即摆住都市甲媒体吼，较晚啦吼。啊，像安珠老师之前有迄个卫生卫生的玲珑啊，其实大家拢看到即摆台语长即个势吼，长哩起来。啊，毋过咱安怎顺即个势，趁即个势，把即台语补上较愈好。啊，莫有人感觉讲你即摆有一个词叫台罗啊嘛，台罗仔嘛，就是感觉讲你遮个人吼，拢歹写手啊。讲别讲台语安怎，啊，当然这是一个，我感觉这是一个好现象啊。以早较有人咧插你，我会记我5档前去讲这个时阵，大家有诶反应讲这是啥物件？啊，台语有文字哦，啊有罗马字是啥物件？啊，即马颠倒啊吼，伫网络咧论战，伫冤家吼，伊甲台语有关系，是好是歹会去用关系嘛？无亲像5档是真正是。大家根本毋知迄是啥物件，吼，所以就是咱为1.0要变做2.0，互大家一寡顺从的我家己个人的看法，吼。啊，顺从是一个作家，啊，即摆出12本册啊，迄个这无全部咧，这11本册吼。啊，我先因为我逐个演讲拢讲简单讲就是，我是嘉义民雄的人，吼，啊，最近阮大水啊。花卉新天下季拄过，啊，我家己高中山大学中文系大师大国文教所出业嘛，啊，所以我是一个文青啦，啊，一个读中文系的学生，
啊，尾后我就是无想要去教册，啊，我就来去找出版社的头路。啊，我第一头路就是咱画面看中现台湾史，啊，再来是联合文学任去执行主编。啊，离开联合文学了，我就是四个去演讲，啊，办活动。有一早伫教育广播电台主持拍台语电导游，所以就是顺创的写作的特色，就是我家己经历啦吼，就是头一个就是文学，这是我的本业，嘛是我好学的。啊，第二个是迄个台湾史吼，就是我会记咧，虽然我无算早啦，毋过1990到2000年时，其实迄时台湾史，关心的人有啦，毋过啊吼，迄是因为政治各方面毋讲足济，无亲像即马大家拢伫讲台湾史。所以迄时阵，大概2000年以后，我就对台湾史真有兴趣，啊，就是包括杂志啊，做一个加大吼，做一个研究的。啊，当然啦，即几档顺从较认真的，就是咧迄个教育广播电，就是伫推广台语啦吼。啊，当然若是有趣味，就是会当头我时节，我都要来去，也是讲也是讲我推广散文吼，台语新会开等等吼。好。啊，即马就是我来讲即个第一个概念嘛，吼，就是，我讲的台语2.0是啥物意思？吼，即个我的看法啦，这是我的想，就是讲咱台语吼，为即个体制外向吃落去，向压迫吼，也是政治的向政治的关系吼，一直伫体制外一直无受重视。到即马咱豆包今日，即摆即个体制包含国中、高中嘛咧教台语，啊，国小本地。已经10几档啊，所以咱台语要安怎互推上，等于到伊原底该当的迄个模样吼，这是我一直咧思考的。那是以1970年即个国语政策做即个改革，差不多咱台语有50档的时间啦吼，无因为华语就是一直伫改变，一直对时代进步吼。啊，咱台语差不多有50档啊吼，这50档有啦，就是有一寡台语歌，还是台语戏剧，还是。一寡创作的人，伊甲台语有对着时代，毋过大部分是无的，包含咱的社会、咱的教育系统。所以这50档，咱已经让50档无哩，这骹步拢无行吼。所以就是顺创概念就是讲，台文1.0意思就是讲，头一个就是文字化，就是咱即摆逐个连阮太太即摆嘛咧学，伊早讲啊，阮厝里拢讲台语啊，伊嘛讲台语，甲囡仔讲台语啊，落。感觉无需要去学，啊，尾伊发现讲，我已经写3、5档啊，伊最近遐甲讲会对吼，伊即摆嘛要来学台文，啊，伊嘛叫因姊啊，阮的同学拢嘛，大学同学大家拢嘛拢来学，所以伊早阮伫迄个 Messenger 面册 Messenger 是，你讲的时阵，我拢是用华语，啊，即摆我太要学，我就用 Messenger 就是用即个台文，吼，啊，伊嘛定定问我即个台文，即个语言怎讲是安怎，啊，这电脑对。啊，我的感情、甲我沟通真正有真好的帮助。啊，但1.0第一头一一定是文艺化啦，啊，即个文艺化，啊，这个我就莫讲遐济，大家拢比较了解。第一就是现代化，吼，就是讲，因为咱的时代已经改变啦。50档前，像我细汉的时阵，我住伫庄骹迄个庄仔厝，吼，我阿妈用古早的田庄，啊，伫定伫遐佚佗。啊，即摆无共讲囡仔住伫大，我即公寓迄四角的即个30-40平、20-30平迄个房间内底。啊，以前咱找囡仔摊拢是去订，还是讲找同学，还是去迄个下运动店里来耍。即摆囡仔拢是网络较侪一寡，伊朋友上好朋友是 iPad 甲电脑。即个现代，即时代伫改变，台湾有一半以上的人已经住伫都市啊，甲以前拢住伫田庄是无共款的。所以现代化安怎？对着咱即个语言对着时代现代，这是真重要。啊，第三就是艺术化，艺术就是讲咱拄开始啊吼，伊要有即个台语文加台语文啊吼，也是讲即个各方面啊吼有较学，所以就是用一个真水的艺术，也是讲做艺人娱乐，互大家讲唱台语歌用做伙头是真赞的。啊，迄个东南林乱来时，即电影真深。互艺术化，也是做艺人这方面，变做一个事件。这是第一个1.0的即个刊载。啊，所以我就甲即本册拢，我甲即个概念拢写伫头一本册叫做《台语好日子》。哦，啊，伊写的我即本写主要是传统台语本地都有诶，比如讲伫厝里有你讲台语诶，有你讲你诶母语诶。啊，菜市啊、计程车、
庙口，也是一寡媒体吼，譬如讲红人榜、吼红人榜，也是有诶。我台湾母也上爱看冰冰色即种，哦，这就是传统1.0。毋过啊吼，这咱台语伫1.0传统诶迄个所在，其实这是真危险诶吼。这我相信逐个拢比较了解吼，包含囡仔吼，无甲伊讲台语，伊就是会登去，啊是这咱台语讲台语诶这个范围甲事愈来愈少。啊，过来。毋过啊吼，即几工我这5、6工离推销这个台语，发现这个改变是足大诶啦。嘿，这逐个嘛拢一定拢了解。啊，到这个抗战，咱即马是2.0诶时代。啊，怎讲？2.0头一个就是制度化，就是足侪物件一定要有一个规范。吼，头一个制度化就是叫个体制，国中、高中要教。啊，国中、高中要教诶时阵，我相信各位比较了解，就是有一寡啥物物件安怎行，安怎固定落来。安怎讲，甚至是安怎教，即课本是安怎？这是一个真大的工程，其实是上无聊的，因为这物件拢是做捋捋碎吼，啊，你不就是做无聊的物件？毋过这制度也是足重要吼。啊，包含这个制度啊，就是我一直推销，就是这个台语委员会是安怎？因为有足侪物件袂当靠咱的民间一直伫遐规工啊吼，就是。有一个问题就是2、3个月就佫芳一工，啊，其实已经讨论有一个结果啊。啊，问题是有诶人都一直想要甲变，所以咱有需要一个较官方还是较权威诶，即个单位，甲即个物件小可定落来，上无是一个参考。无规工后代志拢定拢一直来实施，拢是你袂进步吼。这是制度化诶，这是我讲诶即个制度化啦吼。你想看嘛者，咱这2个人冤家，咱会去找法官。啊，咱台语文，咱台语这方面你冤家，就是大家无共看啊。咱敢有一个法院无啊？所以这是一个真无合理啊吼。啊，这我讲足济啊吼，这就有当过。第二个就是讲商业化，这个任何物件你互伊商业化了，伊就是另外一个基础，表示你事件伊有市场，表示即摆讲法叫做有 KPI 吼，有声量，有势。伊这物件伊就会愈来愈强，伊就会当趁，你有看讲做这趁钱，还是做这个行业，做这个课，这是一个即马台湾2.0诶当咧做咧，而且台语诶商业化是愈来愈重，这是一个好诶项。无论是咱制度内学校，还是即个公家单位，还是学院诶这制度化，你就甲基础拍好。伊要求诶是要有信用，要有权威。啊，商业化当然就是要有摊开，吼，像我着这病毒共款啊。这有时阵生理人有时阵来做一个病毒嘛，这病毒是歹啦，啊，商业化是好诶，这是用摊开。你感觉这物件放出去，你啊，哇，世界大拢咧讲台语，世界讲这个台语诶产品最好，这是第2个部分。第3就是美学化，啊，这美学化吼，美学化就是讲，即摆咱即几工咱台湾就是一个讲一个较趣味就是文青帝国吼，文青治国，就是啥物？公共设施、产品，还是迄个影片拢，还是活动拢做甲足水，吼啊！对有人就感觉讲做甲伤过头啊。毋过啦吼，我讲一点就是，任何诶物件，任何一个产品，还是一个发展诶活动，伊到尾啊，伊上尾一定是美学化。就是因为伊所有诶基础诶物件，设施拢好了，伊爱甲这所有诶物件。呈现出来时阵，伊上东西水水的迄个物件，这就是美学化。美学化是这个所有物件要教分要做到上好的时阵，迄上好一言，表示这规个这个物件已经教到上好。比如讲，咱要卖一个豆油，吼，这个豆油当然你豆油一定要做了好啊，袂当有做手啊，吼，这加个过程吼，啊，一个要做顺。到尾你要做迄个干啊。啊，要搭迄个号头，啊，要做宣传即个礼盒，其实那是上尾啊。啊，毋过你头前拢做好了，你的礼盒，你做上无迄包装，迄个上尾，表示你规个拢已经完成啊。吼，所以这是我要讲台湾2.0。台湾3.0，迄就是可能就是过几档的代志啊。我简单讲者，就是要有科学化、国际化、甲规模化，这就是咱这可是去未来搁后一步的啦。啊，我感觉就是讲，咱即摆一直讨论讲即个。这个事，台语的事是到底是这个语感是安怎，还是这个物件是安怎？这科学化我感觉最重要是安怎？因为虽然语言有时阵是无定着在人讲，问题
伊有啊有一个科学化的公定的标准，啊，这物件来建立嘅，这是过来代志吼，这以后较讲好啦。所以台语2.0的时代，我甲比如讲啊吼，以早咱可能就是伫买物件的时阵，拢去菜市仔吼，去即个街仔的百货行，还是去迄传统的所在。啊，毋过2.0时代，我就当做一间百货公司，就是讲百货公司有三个，咱大部分的人啦，是我就无，是我毋是介爱踅啦，毋过大部分是阮太太做爱踅百货公司。是安怎？头一个是安心，因为阮爱带囡仔去，阮太太带囡仔去，有冷气、真凉，而且有安全，而且伊的规划吼拢做通人的吼，啊做舒适的，吼，这就第一就是安心。第二就是啥物？时间，你看，你到面哦，大拢踅百货公司哦，你会当知影讲，即马上去时间产品是啥物？哇，有一个上新的吼，我嘛毋知影讲硅藻土，或者是迄个。卡珠啊嘛，就是咱一经啊出来，你要打迄硅藻土啊。当然，这已经有要退时间，毋过，阮太太买一袋转来了，佫袂歹，因为迄毋免洗啊。一般咱迄处理涂骹啊，吼，你过来洗有时阵久了就，这硅藻土佫袂歹，吼，你会当找着上新，无一定是时间，其实有时时间表示这产品作用会当解决咱即马拄着一寡问题，吼，这就是第一就是时间。啊，第三就是讲啊，吼，咱去。百货公司，咱买迄个产品，咱毋惊去用唬，毋惊去用骗。而这百货公司若出一个代志，也是讲恁迄卖甲收贵，还是讲无照即个行情来行的时阵，就去用别项新闻要退下。所以就是你要买一间好的百货公司，你物件要就价要卖的时阵，你一定要有一定的信用，甲一定的品质。所以这3点就甲我讲，咱台语后一个台语新花开的这个台语2.0的时代，头一个，咱是毋是我头仔讲的就是，咱要学台语的时阵，一定有足侪人讲啊，你是安怎要哪教？啊，这讲这话嘛，无啥对我袂安尼讲啊，这听看啥问题？所以这个咱头一个就是讲，咱是啥学这个语言是安心啊。所以头仔安珠老师，我听恁进前伫讲迄代志，就是其实咱是安怎？互台语变做一个做安心物件，咱因为这系统也是学这系统。啊，到这台语的时阵吼，咱做安是非得学这套，学这就好啊。用这个罗马拼音、这汉字，啊，甲规个系统就好。当然，这过程爱足久的，无遐简单。因为这个物件，这我就莫讲，这就是毋是咱逐个讲了了，我就改变。其实迄是后壁佫有一个组织甲一个系统来做。啊，第二就是还有时间，基本上。台语即摆一定做时件，尤其是少年人，爱看所在。我伫都市啊吼，以早我伫台北啊去咖啡厅，也是讲去踅街的时阵啊，基本上是台语，无人咧讲台语。啊，即摆依然是讲台语讲了切，毋过有一个现象是，我伫咖啡厅坐久了，就开始有少年人咧讨论台语即个议题。因为闹几寡台语，开始讨论台语即个议题。表示伊已经即摆即个一般少年人甲即个世界生活，台语以前无人会去讲到的，即摆伊表示伊的生活内面已经拄着足侪人去讨论这个议题，还是足侪人去讲台语，所以因会去讨论这个台语的议题。也就是讲台语变做一个事件，吼，这是第二个。啊，第三就是讲，迄个头先讲的就是你要安心了，台语变做事件了，过来就是。我要讲第三就是，你在踅百货公司，你会感觉足舒适的，有冷气好吹，即摆遮热嘛，冷气好吹，啊所在佫看佫清气，啊每一个逐楼的指示拢足清楚的，你要去便所各方面，你要食物件，啥物拢有足利便的，就是讲咱即摆我相信安珠老师甲各位老师也是各位这个台语的推广者，恁拢理想，咱大家拢做面来咧拍拼。咱是甲当做第一个百货公司，你招你的朋友来的时阵，招咱的朋友来的时阵，还是招咱亲戚来学的时阵，感觉哇，袂输踅百货公司，哇，遮舒适哦，设计遮好，啥物各方面拢遮好，你感觉踅百货公司无压力，袂感觉做碍叫的，袂感觉哇，这大内关细内关等等。这我举一个例，就是阮太太伫考这个检定的时阵，头一个伊要找册，伊就无好找。
我专工摕去买来。第二啊，伊去学即个册时，伊学即个台文的时阵，伊发现有字，甲拼音，尤其是海分，就是迄个连调，迄个无统一。啊，佫有一寡字，伊感觉有疑虑啊。重要是即个教材，我感觉教材即马较少，而且佫无较好势。要讲你，要讲华语啦，华语因为咱台湾是学外国人，日语、韩语甲英语的即个教材，你看教材，为着无共款的人做各种的设计的册，包含你安怎教，你迄个课程等等，所以就是咱是是，我感觉台语语言公司，但咱有愿意拍拼，是毋是？咱甲台语当做保险公司，你要邀请即个新疆50要来保险公司，治病事事安心。好，感觉足水个，这是咱会当来拍拼吼。当然这佫有发展啦。我看是头这3-5档，咱会这3-5档是来做这样代志。好，讲到这个2.0，我就来，我先喝一杯茶。因为这是长年发展，我就是甲这个 idea 甲这现象，我看着我的想法，等出来互大家会当来思考，会当来会当有你的看法啦。就是这个蔡培慧先生有一个10项关键，这个伊讲出名这个文章顺从啦吼，就学伊这个写法就讲，咱即马吼，台语新闻2.0的这个时代有10个现象，大家会当来思考，会当来观察的吼。头一个吼就是广告，因为阮兜无电视嘛。所以我做罕去看电视。有时阵去外口去食物件的时阵，比如讲迄个面店啊，还是讲去我算去朋友家，是阮厝，阮太太后头厝，还是阮倒去家己。我迄时看电视，我发现讲即摆广告用台语的比率足悬诶，甚至比如讲性德如圣主如。你广告时嘛会开始讲台语啊，所以就是讲这个台语啊吼，你广告运用毋若是以早拢是保健食品啊、广告药啊，也是讲迄个药酒、保利达比这方面。即马愈来愈侪广告，发现讲你用台语来做广告有效，而且一下大家都记起来，因为华语啊吼，大家拢听得着。你若广告出现几句台语是真趣味，你记会牢吼。这个广告所讲的记忆点，记忆点，就是你听过了，你袂记你头壳一直叫。所以台语伫这个咱即摆广告运用啊，是足大足快的，足侪，毋那是传统的，即摆愈来愈侪新的广告，伊用台语来做伊的主要的语言，无论是配音还是对话。我记过咧，等者咱中昼，然后等者11点休困的时阵因为我若无未完全好咱等者来看，就是第一个这个是道路体就是迄个即摆注重迄个字体嘛这个字体伊就是完全配音的。等者我放的时阵，甲大家讲这个道路体我配音过，黄信尧是迄个大佛普拉斯的这个导演，过来是国路是一个足大的，即摆有倒摆足侪人拢徛坐嘛国路伊这个迄时阵就是来找我讲，老师，我是要配国路广告是要配台语。迄时阵我想好甲斗相共因为国路是一个足大的公司，所以因安怎来写稿，安怎写台语稿，安怎互大家听有，安怎较好势阮来去才改1-20届。当配音的时阵，我配音是请一个演员来配。配回了，我是讲就无代志，迄个审定费了就走，想袂到等广告要配的时阵，要播出的时阵，这个夫妻个人甲讲老师歹势尾仔迄个头家决定要请导演来配音，就是迄个罗金任罗景任导演，伊就是要学黄信尧共款黄信尧还有大佛普拉斯共款导演家己来配音。伊本底是要用华语版甲台语版，尾仔伊决定。干那有台语版，这是一个，所以伊想安尼做，一定是有这个任何这个商业公司，伊做代志，伊毋是讲看起毛字还是个，毋是，
伊是看伊这个广告的效果是会用招到上侪生意，所以这是这个台语对这个这个作文，伊讲用台语吼，会真赞啦吼，包含在台湾道路体伊做但各路各路是华语啊台语，歹势我讲毋对去，台湾道路体是全部拢是用台语甲，甚至嘛是用台文，等下我放互大家听，我爱看。就上新的 verse 就是即马算文青的杂志，讲到迄个文化世界的上调。伊 verse 就讲一个迄个上批提批，伊拢是提批单提批。虽然伊字幕是用华语，毋过伊全部拢是请即个上批有本书来讲台语，而且伊是拢台南真卡的 Q， 讲甲最好听真顺的重点就是你看这桥仔卵是即摆上青个团台语剧团嘛，伊这个叫美玲咱美苑斗牛大家讲美玲的嘛，伊就真正这广告就请一个查某囡仔，伊即个美玲的来搬一段故事。两 BMW 那两 BMW 伊嘛用台语做一个主题像我头先讲的，这做生意的人是做广告的人，伊袂为着啥物理念、啥物来做，伊是敢讲心受效果，是会当有着上侪生意。所以咱即摆恁真侪去看，恁大家去看电视也是路边去食面店嘛看迄电视，只要内面广告台语是足侪，甚至有诶佫超过一半，大家当好好来参。所以我甲讲台语伫感觉。就是你要互伊变做一个事件，广告就是一个事件的代表，过来是台语，我头仔讲台语是一个好生意啦，这个最近足侪募资的这个计划，有诶拢有来斗相共。即摆是好野总铺师王世荣老师甲电力军推一个，伊就是一个桌仔耍华语叫桌游，我讲桌仔耍已经拢做好我嘛有收着。伊就是用桌仔耍来教台语，是一批迄个台学生来做的。我有收着，佫做到都真赞。伊这募资嘛算成功，就做一个迄个桌仔耍。算募资嘛算是做一个生意。内面讲囡仔摕着了就对这来算，对来讲这台语又较简单。毋过伊这个算的过程当中，伊讲这设计佫袂歹。安尼就是咱讲台语咱算这好野总铺师，我两个囡仔就算都真欢喜就对啦。所以这个台文是一个好生意，包含最近迄个有两个这个算我拢甲斗相共台语录啊，有一个这音乐、游戏甲故事的这个募资，迄个店本三铺我已经收着，哇，这会当讲是即阵我看因为我。过6档，囡仔虽然大汉啦，不过我又愿意关心这个台语的这个教材。这个台语咯，这真正是母语家庭，这个家庭有各种的背景，有唱歌，有各方面，因就是做一个真正符合有效。即摆台语囡仔也是第一是台语，第二就是囡仔，第三是因囡仔大汉的过程，甲老爸老母互动过程当中，因需要的物件。所以头一个就是唱歌这就免讲，这是囡仔就是细汉就。第二就是游戏艺术，这艺术有几啊款，伊有诶可能是美小吹，有诶可能是斗拼图各方面，这伊这个艺术几啊款，上尾当然爱讲一个故事，所以这个即马这个台语录囡仔册当你搁咧募资啦，未拄开始呢，我已经看到3部啊。伊即个内面真正最用心，无论是咱唱的歌、台语的宣导，也是台语开。过来就是伊安怎用即个艺术游戏，各种伊互囡仔甲爸母，也是囡仔咧耍的时阵，会当伊哪耍哪甲台语学起来。所以即毛仔即个囡仔册即台语咯，即个是我感觉即个做甲足赞的一个。过来就是咱倒手边下骹即个点点听顺顺啊行。这讲的就是一个绘本，伊讲的是迄个看蒙仔歌，拄开始伊这请你讲台语我甲伊有一个建议啦，因拄开始可能修订即个面上即方面即看蒙，头仔讲是一个正深的一个学问，真有意义的。毋过伊拄开始设计时阵，较重即个看蒙仔歌的传统的迄个物件，讲较收深嘛，我就感觉讲咱真是会当超一个调整讲
即个看毛歌伫咱现代人诶，即个囡仔是都，咱即摆现代生活安怎互逐个点点听顺顺啊行？我感觉即个看毛歌就是安尼啊，你看毛歌互你点点听，互你顺顺啊离开即个世间，这就是对即种死亡、对即个生命意义诶即个新诶一个做法。啊，当然因这真有心啊，拢是讲台语诶，啊，因就是知影讲，因拢是少年人，啊，因家己拢有头路，啊，因是希望讲。因是做一个绘本，甲台语推销出去，所以因就用因即摆去思考的方式来写，我感觉诚赞。啊，当然啦吼，这个我感觉台语好生意上大迄个，就是我感觉上赞就是这聊天钉啦吼，聊天钉这个电动已经2-3档啊，啊我嘛是啊，这个聊天钉我是做欢喜的，就是讲，因为我细汉的，即阵讲我伫想讲吼，细汉的时候我是创啥，国小的时候创啥，迄时阵有开始有红白机。有啊，尾来伊算任天堂、任天堂啊，佫有世界。啊，其实我就想着讲，我细汉的时阵啊，休热休寒，啊是拜六礼拜，其实啦吼，若毋是去装卡耍，就是走离电视台头前去拍电动。啊，阮装卡囡仔嘛，啊拍电动的时阵是一半台语一半华语，因为话事我袂晓讲。毋过阮咧讲话，甲阮弟啊，是阮朋友咧拍的时阵，也是咧讨论即款要安破的时阵，阮拢是讲台语。啊，迄时阵因为拢是日文诶，甚至连华语都无，所以阮搁硬去学一寡日语。我真欢喜即个聊天顶啊吼，即个咱算伊是第一个讲台语诶迄个电动，是拍几啥物都有啊。伊是第一个吼用台文，你会当选台文诶字幕吼来拍电动诶。所以就是当然伊嘛有配音，请迄个吴国珍吼，咱国珍来配音。所以就是聊天顶即个电动啊吼，我感觉最赞就是你会当哪拍电动，哪有台语，而且佫是咱台湾人上知影吼，这二产聊天顶的故事。啊，伊迄个卡筋啊，啊有迄个各方面武器，拢是咱台湾，佫伫大场埕即个所在。伊拄着的故事，找着的宝物，拢是甲咱台湾即个本土在地有关系。啊，佫是用台文、台语发音啊，台文做字幕。所以我感觉即个聊天顶会当讲是咱台语界啦，吼，对阮自细在拍电动的即个囡仔，我感觉是最有代表性。就是讲，安怎用台语变做我头讲即台语有50档的时间去用动落来，所以无对这时代发展。准讲啊吼，大家去设想一个代志，准讲即50档前，哪有一个科啊？即个譬如讲，我住嘉义好啦，嘉义民校，我即个科啊，其实阮细汉咧讲着华语，敢若电视较有，还是学校较有啊。若是一个科啊，伊一个世界，伊要发展全台语的即个世界，伊各方面拢讲台语的时阵，伊电动是足重要，尤其对我即个囡仔来讲，准讲聊天顶会当完成阮一个细汉时的梦想。咱拍电动的时阵，讲的是台语，看字幕是台语，啊，即个佫是咱台湾的算二菜英雄聊天顶，啊，内面的美术设计甲历史佫是台湾。我感觉即个聊天顶会当讲是。完成即个阮囡仔时来迄个梦想，吼，所以就是即摆做来愈侪人，我头仔讲着用台文来做产品，吼，来做生意。过来啊，当然啦吼，愈来愈侪活动吼是用台语做即个主题啊，譬如讲即个桃园有闽南文化节，吼，伊半算一条佫袂歹的经费去做，吼啊，也有一寡民间吼主动自发去办的一寡，譬如讲台进前迄个台语的迄个活动啦，吼，就是台内底。啊，高雄嘛有迄个母语家庭咧办。啊，像即个台湾伫甲是因为拄着有去年的代志吼，即个拄着疫情，无就是就是即个离嘉义市啊吼，啊，我的想法就是讲，是嘉义市会当做一个台湾的城市。咱来嘉义佚佗的时阵，会当去遮个。即个店吼，店面吼，即拢是人面的哦，吼，拢毋是讲即邀请拢是嘉义市的即个人面的即个店面吼，新大饼铺吼，林上面三个鱼头、豆花、老李顶，老李就免讲排队吼。啊，阮迄时就做一个菜单吼，就是甲所有的因的菜拢换做台语，吼，邀请各方的人、各所在的人来食。会当用台语点菜，吼，会当用台语来看菜单，就变做即算一个第一步，就是讲希望即个台语变做生活内底嘛，一项活动。咱来即个
家己人本地你也是嘉义市喷水池吼，甲为车头行过到喷水池，即块位家己其实即个店嘛吼，伊拢是讲台语较济啦吼，啊，即个路边阿伯、啥物阿嬷拢是讲台语较济，啊，你是会变做讲，外口的人也是少年人、都市的囡仔，伊是要有台语来到嘉义即个城市会当来哪食哪耍哪佚佗，变做一个来进入即个台语即个台湾城市内底吼。啊，无采来迄时阵，我是讲，去年就拄着三级疫情啊，就无法度。无我本来是讲，我要做一个方法，就是甲这八斤啊吼，两工甲食好，一工是无法度食，因为物件拢都济甲食。那介绍这个食的物件，这个台语咱来讲吼。啊，当然上新的就是咱这边吼，台语有拍，这是伫，这是这个府城吼，这个台湾文化馆去考位啊。即个歌剧团啊，吼，伊主要来欢的即个活动，有唱歌，有上阵，哦，各方面。啊，而且你看吼，即马台语的活动是愈来愈，伊无论是活动的你看，只要有设市啊，暗暝时活动，教歌唱歌，啊，佫会当来看戏，佫会当来看电影。啊，都拄好伫台南即个即马上深的所在吼，即个台南市即马拜六礼拜实在是。莫讲停车啊，有时阵一寡店面拢爱排队排安怎，有肉汤店，甲即个台南在地前景，甲即个新的活动啊吼，即安尼甲合作伙，即就是台语有够拍，而且即全部拢是用台语的正字，就是讲即摆我头讲的台语的活动是会愈来愈侪啊，吼。啊，第二就是讲，即摆大家有意识，就是讲你啊咧排单，即台语活动拢是有用正字吼，用即摆的正字。第三就是伊。因为资源较侪啊，大家较有观念嘛，所以即马台语的活动，伊美术的设计，甲活动的迄个亲切甲日常的程度，甲各方面拢愈来愈水开，吼，这是即个活动长时间即个第三个部分，吼。啊，当然啦，吼，即个头拄讲着，即个台语2.0有一个重点，就是体制内必然就是讲，准讲是一个合理的现象，咱伫学校本地就是用咱家己即个。学生也是这个环境、这个社区，以本地语言来教这个册，吼，比如讲客人真讲客语，阮著名的部落因就是用这个规个拢是讲因家己的族语，啊，台语嘛是，啊，问题是当然这个现象，这个无做啊教，咱是用这个准做一个啥，就是讲体制内，咱即摆已经国中、高中要教，吼，国中、高中要教，啊，就开始头一个就是爱做课本出来，啊，即摆。听，我会记得是有4个出版社咧做嘛。我即摆有接触到，就是即个基稿吼，基稿的即个课本吼，高中的课本，啊，甲即个今晚的即个课本，啊，今晚佫甲我的迄个一篇散文吼，经历即个教材内底，就是讲咱安怎甲即个台语拍入去即个学校，互学生甲即是会爱学的一部分，会当去。学一部分啊，伊读这，伊就是，我讲这体制内吼，安怎教，甲效果安怎，相信各位老师甲一定是比我了解。啊，当然，敢有理想做甲安怎，这有时阵毋是讲，有时阵真正无法度像咱料想安尼来做。毋过上无，我讲第一步就是互学生、老师甲规个社会知影讲哦，台语毋是以前迄种无水准，也是讲。拢无法度入去这学校公务机关甲学院内底。咱即摆其实即个选这个课本也是教这台，其实有一个最重要的最重要的意义，就是讲互大家意识到，哦，这个物件吼，虽然讲看起来无啥，毋过有一个重点就是互大家，哎哟，即摆国中高中嘛去教台语，互大家生活才会确定，互伊会对这个语言的认识，伊的了解。已经毋是体制内，伊是体制内。哦，体制内其实对足侪较无了解人甲讲，当然有个人会倒断啦。毋过有个人甲讲，哦，这已经行去体制内有教，是毋是以后会当出头路？以后是毋是教册是教？即摆当然无考试啦，无算分数。其实伊嘛意识到，敢讲以后即有算分数，啊，我要申请着好个学校，即个是毋是对台语有路用？啊，第二就是讲。
一定有人是讲，其实对足侪时代人来讲，国中、高中要教台语有一个重点是，阮这囡仔台语我袂歹，对这个以后是不是用这来教册，找一个课，有找一个课，这一个足重要。第三当然就是讲，有咧教，摕起来就是教科书啊，各方面伊就是个起草，伊算有一个成立。就是讲，这个台语2.0，我甲好细汉老师一直咧想讲，咱当然这各方大家拢做伙来拍拼。咱台语一定基础第1.0拍好基础，2.0安怎好？咱行台语这条路，头一个你若是有亏、有工课，这是头一个。第二有钱通赚，有钱通赚有亏了，第三就有供应感，就讲你做这会当做老师吼，会当教册，佫有钱通赚。比如讲是有台语台，也是镜电视，做这电视台已经拢有台语的媒体，甲我讲哇，包含即摆做个台语歌，就台语戏剧，伊真足切。这个实际上你有头路，你通赚着钱，你通做一个一个过一个好的一个好的生活，一直到有供应感。当时讲台语的人会当做主播，而且互大家做娱乐的。即这个体制内必然当然拄开始我知影就是我嘛是足侪人甲我讲，就是讲即摆即个要教老师的这个资无够，过来安怎要变做正式的老师，佫有足侪即个，就是即摆像阮母也讲了一句，不接应啦，怀疑说青黄不接啦，不接你，即摆要入去体制，等于是一个不接伊的这个阶段啦，所以大家做小吞论者，因为任何的代志拢安尼。我这互我想到一个代志，就是咱健保，咱即摆要30档对无？迄个时阵咧做健保的时，要行健保的时，足侪人反对，讲咱还未准备好势，就安尼混落去。我记是李登辉的时代，足侪人反对。我记得足清楚，就是健保要正式要来开始做的时阵，反对人，大家去想看觅，迄时反对人足侪哦。感觉恁啥物拢做无好势，啥物拢无效，怎安尼就混落去？安尼即健保会放弃也是安怎？想袂到20几档次，要30档次做这健保，对咱即马咱台湾的社会改变有够大的。我讲咱台湾社会即几档的这个社会的体制改变，我觉健保绝对是上重要的。其他我莫记，我会记我细汉的时阵要看一个医生拢足贵。连我细汉时阵，我已经算较少年咯，已经较足贵的。阮厝里，阮厝里，算阮旧厝遐足善钱也是安怎？因为阮阿公破病，开足侪钱，四界去趁钱。为着这行这个社这方面，阮就是永远是爬袂起来。所以迄时健保要实行的时阵要开始做，叫人倒大干的。甲咱即摆这台语也共款。当然，即摆是我讲不接力，做这代志真正大家真正是无晓溜啦。毋过我感觉就是，我感觉台湾人就是黏命啦，拍拼啦。会当伫上紧的时阵是为时间甲这代志甲演过去好，过来要讲一个重点，就是讲即摆台语2.0会出现一个叫教育 M 型化，是安怎讲？这个就是讲，因为我顺从四界去行，但四界去演讲记者足侪人，也是顺从好几是黑白走就对啊啦。无论是真正拄着迄个人去甲即个单位开会。也是我去食一个日本料理，也是去海产店。我发现即摆，咱咧用台语，准用台语来做一个观察的点，咱的教育变做一个 M 型化。是安怎来讲？就是讲，我先举一个咧，即摆有咱台湾满世界拢有母语家庭的即个团体，找到迄个。我会记你5-6档次，可能17档次哦。囡仔做细汉的时候，我迄时头摆有即个母语家庭的时候，我去参，迄是米啦，啥物迄种物件，即摆永远伫拍拼。迄时阵母语家庭足少，到即摆全台湾各县市足侪所在拢有啊。即母语家庭虽然我无算内面一部分，毋过大家拢熟悉嘛。母语家庭就是有人讲，就是因的社会。经济地位就是较悬，无论是老师，还是工程师，还是医生，各方面的母语家庭上主要拢是都市内底知识分子，新竹、台北，还是遮都市的所在，
的知识分子。所以，这父母啊，吼，因真有知识啊，因真有见识，而且吼，因经济甲各方经济方面拢毋是介大诶问题，所以对教育有较无共，有较深诶思考。所以这个母语家庭吼，人讲哦，这母语家庭其实拢是咱社会精英分子。啊，包含啊，尾啊，我甲发现讲，我实在做侪大学诶教师，也是讲一寡我实在朋友，伊厝里嘛讲台语呢，吼，啊，包含阮囡仔去拍台拳道啥物，拄着一个医，迄妈妈是，迄个妈妈是医生，伊嘛是甲囡仔讲台语，就是讲，若是意识讲母语，无论客语、台语也是原住民语。伫咱即马即个卡到即个时代，其实你有母语意识的即个家长的社会经历的背景是拢真好，所以这是 M 型的第一部分，吼，就是一边。啊，另外迄边吼，就是讲，像顺从我即种，就自细汉阮爸母家讲台语啊，啊华语讲袂认得，所以即马游玩是愈来愈少啦，就是讲咱做者较庄卡，也是处理人，伊就是。细性就是讲台语，也是讲伊即个父母袂讲另外一种语言，吼，也是讲阿公阿嬷教，就是咱传统讲认为讲，会晓讲台语可能就是可能较庄卡啊中南部诶吼，即种类型化诶种款吼，即家长吼，伊就是袂晓讲，也是讲伊细性就是安尼，也是无才调讲诶，即 M 型化，吼，所以啊，即嘛是即算台语较有台语区较在地迄个开口诶即个所在，啊当然。就我诶观念，可能有人较悲观啦。啊，毋过我感觉即个 M 型啊、英化较基层诶所在吼，就是较原底像顺从即种出世诶即种家庭甲即种所依然佫袂少。吼，我当去嘉义啊，是阮民众下家嘛，就前一阵仔就是落咧报道。去诶时阵，遐毋是囡仔，遐少年人哦，你遐买物件吼，你遐踅价啦。阮嘉义一半以上诶人，囡仔查甫查某共款，拢是讲台语诶。吼，当然这是嘉义啦，啊，你若到台北市，也是台中市的市中心吼，会考去考私立学校的，还是高雄，还是某一个较都市的所在，哦，因依然就是这个台语已经无去。毋过必须要讲就是讲，依然啦吼，咱的迄个台语的底地吼，足侪种较台语开口较好，依然是伫遮庄卡中南部，是较传统的所在。这依然是咱讲保存的，就是伊依然伫咧，毋过伊是。愈来愈少，而且伊台语是愈来愈无顺，因为伊无扩大能力，所以就是新的词拢纳做伙。伊即种的代表就是凤梨叔叔，就是阮家己凤梨叔叔。我看到就是讲啊，这根本就是阮厝边嘛，就是这个囡仔就是阮厝边，就是阮家己囡仔就是生做安尼啊。啊，伊台语因为叫快点弄下来，所以台语更较好啦吼。好，这是我相信各位老师也是各位学员拢已经拢知影有即个代志吼，就是咱咧准用台语来看，即个咱教育会晓讲台语人分做 M 型化，毋是做像顺从即种位庄卡来吼，中南部诶吼啊，爸母阮爸母是国小毕业，无就是精英分子，是顺从我即摆咧做，即母语家庭咧做诶，伊可能效果袂歹，啊住伫都市诶所在，啊对即个教育各方面拢做认真诶。即个 M 化，啊中无去迄个所在 ，M 中迄无去诶所在，就是咱爱来拍拼诶所在。其实我感觉，较传统诶所在，也是较新诶即母语家庭，我感觉即拢免烦恼，因诶家己会行较足好诶。其实咱台语无去诶所在，就是 M 型诶中落落去迄个所在。吼，这就是咱较无我用一个词来比喻，就是伊算较中产阶级、中产阶级。当然是无一定做，因中产阶级嘛分几来个。即 M 型化无去上济是中产阶级即部分，吼。啊，中产阶级即部分因为因感觉伊伫教育系统内底，伊会当佫爬起来。所以伫以早来讲，伊感觉伊好好啊，伊个台语、伊个母语放掉，好学英语啊、华语，伊会当伫家己会当甲爬起来。这是即个中产阶级伊基本上的设定，吼。即足侪人拢安讲。所以啊吼，伊感觉讲台语啊，伊可能无想要变做讲较无好听诶，就是百家将吼，咱即马讲百家将。伊希望会当爬起你较优势诶阶级顶头，所以会甲家己诶母语放无去，伊甲家己诶母语放无去，啊，希望会当佫爬起，吼，伊感觉用英语，尤其是英语啦，对于即个家庭来讲，
因开上侪钱拢是咧学语，伊讲英语学了好了，伊会当好好啊去做台积电工程师，还是出国各方面诶。所以我即摆咱咧拍拼，其实我嘛认真咧做，就是M 化中迄块。中 M 化即个中山阶级即地诶人，其实因感觉即个顺创讲啊无客，伊感觉伊做了解教育，其实根本就无了解。伊感觉讲伊通透过教育去改变，其实是无法度，伊是去互教育控制吼。这我讲啊较严重咧啦吼，这可能逐个有影意见。这就是讲，咱要台语要推出来是 M 型化落落迄块，吼。我讲一个国家，我来观察 M 型化迄种较基层的迄个所在啊，吼，出现一个现象，就是讲，较基层的人已经足弱势啦，已经就是讲，比如讲你是菜市仔，你是菜市仔大汉的，哦，你可能是伫餐厅你捧钵仔的，这样的人吼，照你来讲，这是会晓讲台语，而且你这个你做中破西，吼，你做刀子。哦，你是菜市仔工课啦，伫即个阶层内底，会晓讲台语是一个 power， 就是讲你台语袂输乌道啊，你台语讲得好，表示你叫嚣愈好，你砍赚愈悬，级数愈悬。毋过啊吼，伫即个基层的即个课位内底出现一种语言的孤字，吼，即语言的孤字是啥物？譬如讲，我去一间日本料理店，伊遐煮菜旁盘，即日本料理店，就台湾式料理店，所有的人拢是讲台语。毋过有一个少年人挂乌日目挂目镜，乌青的目镜，少年人啊，伊完全袂晓讲台语。伊是即个日本料理店，即个所有的大兄，即个大的人个上细汉的。伊伫个环境内，所有人讲台语，毋过伊完全伊一句台语拢无讲，伊拢讲华语。毋过伊伫即个日本料理店内底，伊是地位上低。所以我即摆讲的可能就是这间演讲讲的，就是较重的，就是出现一种语言的孤立。伊伫即个本地台语的环境内底出现一个人，伊完全伊可能嘛无是，伊感觉伊拒绝讲台语，伊嘛无想讲台语，伊变做即个课位内底变做伊的地位上低。包含我去一间海产档，海产档迄个卖海产的迄个海港，规排的人，遐个头家吼，遐个旁盘也是起来也行，全部拢是讲台语的。毋过有一个少年人，伊是这世地位上低，伊全部拢讲华语。准讲这老爸啥物人，伊讲啊台语讲啊好，安怎甲伊讲？伊嘛是拢讲华语。伊伫即个海产街啊，伊是地位上低，常常去人写，常常去人骂，等等。所以就是讲。当然，我讲的吼，无一定是好的现象。毋过讲华语，因为华语已经是咱台湾社会上普遍的即个讲法，上大家拢会晓讲啊。所以，离我这年代吼，30、40当时讲华语有一种身份地位代表，伊会当爬起你无共款，伊会当改变伊的身份，伊会改革。毋过，即摆华语出现一个现象叫素象化，甚至是即我毋知影讲就是，你讲华语已经无差别的时阵，你一个环境内底，你敢若会讲华语，还是讲即个华语内底，你伫某一寡工课的所在嘛情景，华语变做你跋落去啊，你颠倒爬袂起哩，吼，你颠倒是即个所在上弱势、上烂的，吼，这是我而且讲的一个迄个上，即大家去观察一下吼，即我今日为着大家我讲一个较。我家己的观察，即我观察无一定是对的，毋过伊是真正伫发生的，出现足侪。我莫讲台语啊，台语的故字，语言故字是像阮囡仔伫都市内底讲台语出的人咯，讲哇，恁囡仔袂歹讲台语做好，以后当参加演讲比赛，讲哦，也是去遐属于讲啊，你甲去讲台语，我再去人遐使遮久，佫捌拄着。毋过即个现象哩。大都市当咧改变，我拄着愈来愈侪伫讲侪文的时阵，是愈来愈侪父母啊囡仔伫讲台语。颠倒是甲庄脚的所在，愈来愈侪囡仔伊拢袂，伊伫环境全部拢是台语哦。阿公阿嬷伊环境，父母总讲伊伫迄环境内底，干那伊袂晓讲，伊干那讲华语，甚至是坚持讲华语，这是另外一种华语的即个语言孤立。
啊，这样演变我毋知，我直接提出互大家来参考啦。好，这个咱先好困者吼，因为我进定了，咱先来看一个影片吼，麻烦我先甲关掉吼。台长迄边甲处理一下，台长。好，我有两个影片就是头早讲的迄个，吼，两段影片，咱先看一下吼，一个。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我是阿瑶。今日毋是要讲上新电影，是要介绍新立体，演员道路体。过去路立体嘛要拍广告，其实即阵啊，真侪少年人想要创新立体，亲像这位少年家汤六。汤六姓老无姓汤，伊个历史名或者汤六结句就或者汤六。这个劳工开模，逐工就是咧赶路、赶鸭、赶豆胎、赶99日的青红灯。有一天，汤六食饱伤闲，去看马路顶的字，历史感觉内底有一个衫，伊就开始学名，要来设计台湾道路体。又毋过，伊无做字的经验，毋知影要安怎开始。无错，汤六决定要来去取经，来无正常立体研究中心拜师学艺。我可是抱着必死的决心，是要行动万教的助理女人，有领书牌的掌门托汉。哈哈哈哈！女人中上漂泊、上才情的大师兄。公子还是练个几年再来吧。各有极联牌的掌门红平，人看起来真温顺。看起来我嘛行甲皮皮喘。左撇右拉，胆敢惊sợ。不能吗？菜尾巴的汤六只好教主下至尊亲手驾驶，想要到严加训练，汤六动拢袂调。一代宗师说过，习字之人要经历3阶段：见自己、见天地、见众生。我什么都看不见。是阿伦等过高看破，保护我款款的离开做理女人食个甜。就伫伊行到人生的相车路口，一位身边的老师傅出现伫伊面头前。这位老师傅无讲话，看起来面色面色，悄悄通了一个屎，刷落来。伊偷偷啊，伫路面写一个字，敢若红点迄共款，汤六的助理指导就安尼拍通啊，就安尼一个字一个字，豆豆粒约到要10000字。自2018年开始，便下班放假回来研究中心，你是愈来愈专业，愈来愈舒服。哈嘿，这是一个普通人的故事。纯无才情，嘛爱有热情，搁爱食参啊人情。认真讲，助理一般是能力最强，不过需要大家来斗帮忙。观众朋友等2年啊，阿瑶即马就来问，汤六到底什么时阵要和大家来支持呢？就是现在啦！这个故事毋是电影，毋过观众朋友会当伫台湾道路体徛重要的内容。你会当用新台币下架，甲汤六赞声，若是批评指教，拢真欢迎。台湾道路体毋仅是汤六的立体，嘛是正经的人生。若是问小弟阿瑶伫伊的故事内底到底看到啥物，我会讲，伊变化，路更较开阔。我是李翔，即摆是早起8点。对两人前开始有一个介重的邮件，我咧想讲可能是一本册。
外口的地啊，写着 VERSE 5个字。即马遮尔重的邮件已经足少啊。较早我摕批咧，是大家拢用手写，是送大个人的思念。啊，即马咧拢是咧寄孝单，思念介重，纸批轻轻啊。啊，我的工课敢若无几遮重要啊。所以咧，即本重重的 verse 引起我的注意，伊个我有一工就甲买起来。内底物件介济啊，一工看袂煞。有当时啊中昼配便当，啊有当时啊无聊时阵看。哦，伊甲一般的册无啥像，啥物拢写，有写设计师，有写艺术家，佮有写咱台湾各地的图书馆、博物馆，啊，佮有写咱路边的早顿店。啊，我来讲，佮有咱南部上浅的凉水袋。既然连阮隔壁嘉义嘛甲写落，连青山内的山顶拢甲写透透。其实哦，我家己平常时也嘛咧翕相，我感觉内底的相片拢介厉害，介好看。翕相对我的意义来讲，就是记录我甲即代我倒来沿途所看的物件。才想着讲哦，原来即本重重的册，嘛是咧记录咱台湾的人啊。代志还袂煞哦，我想讲即本册差不多才重尔，无想到讲几个月还佫较害，哪来哪重，大大细细刻啊，面顶写着台湾两字。我咧想讲，即顿潘仔吼，哪会遮乱来？敢真正卖了遮好？我实在替这张帖子烦恼啦。无想到讲吼，我安尼送两档，12本就安尼甲并落，感觉大大仔知影吼，是阿伊要做一本杂志。其实吼，伊是要替我写日记啊，嘛替即块土地写一寡代志，记录淡薄仔人，记录淡薄仔代志。我想讲吼，这应该就是文化啦。即摆咧，到是第3档啊，我决定来甲拼起来，互我家己送互我家己。麻烦您用这本重重的册吼，继续甲记录落。啊，我嘛邀请恁吼，做伙来甲斗相听。啊，我咧会继续甲这本册送到你的手头。迄个大家有看到啦吼，即个头一个迄个影片，迄个道路体是我因先写过了，我甲改做台语。啊，伫个过程当中，因拄开始决定要转台语啦。啊，本地要用华文，我伊感觉讲台文才赞，因即个道路体本身嘛有支援即个台语甲客语的即个字体，所以伊就是甲全部变做伊等于是另外一种广告啦，伊宣传讲伊当用台语台文的字体。啊，伫过程当中，这是我合作过广告遐济项吼，台语我做台语指导做济，上欢喜的一个，因做配合的。即摆是在演出。大家哦，迄个好听吼，迄个伊的过程当中啊吼，阮有开会，嘛是线顶讨论。啊，因少年人，因为少年人的开口，啊，我改做讲，基本上里面拢是台语的迄个理路吼。啊，毋过伊有一寡点吼，话较认真啊吼，我就顺伊开口，所以内面做这事是阮讨论出来。哦，啊，比如讲，迄个我内面佫人一寡阿龙等过交看破。讲到这个俗语的时阵，这少年人拢笑嗨嗨，讲老师他有即句吧，会感觉离好的所在等一句俗语出来，才好过。啊吼，因少年人伊笑口的方式来写，啊用台语的这个理路，而且基本上我有的所在我都因就是因为着要广告，因就用迄个用华语，毋过基本上拢是用台语。啊，这个词安怎讲较顺，念起来了，且黄信尧导演来和音的时阵。安怎念较顺，甚至现场黄信尧导演伊是七股的人，台湾七股，伊有伊的腔，内面注意听，内面有伊的腔口里内底哦，伊有一寡词是因七股迄边的腔口，啊，甲少年人的即个伊讲法安尼夹做伙，这是我合作过上欢喜的一个部分啦，上赞的一个部分啦，吼，所以就是讲。即讲广告是，你即摆去掠着，即摆少年人的心，因为是无资嘛，一定要大家看有，第一看有嘛，第一趣味，第三伊就钱要用出来，这是一个足重要的。啊，过来迄个verse，迄目前迄个提批，迄就跟我完全无关系，迄是
因做好了等互我看，我有足欢喜的。因即个台南即个送批，伊个摕批啦，伊有足侪因在地迄个，因在地讲法，还有伊个开口，啊，佮重点是伊送批会生活心情，所以讲啊诚水。所以就是讲，即个广告广告短短啊，毋过你后壁要做的功夫足侪，安怎用短短的广告，互大家介意这个广告，甚至甲钱入去你对你的产品，共款诶。你安那着推销台语，互大家看到台语了，讲哇，真赞！你会可能袂认真出来，伊是开时间好好学即个台语甲台文啦，吼。好啊，咱继续来讲后一个吼。头主要来看着吼，出现者这人代表交转点。有看到，有看到。无看到出声嘿。有看到。好，过来就爱讲这硬斗诶吼，我头早吼，第一点钟我讲诶拢是较轻松诶，即摆即个时势办势。即摆我来讲一个，就是各位就是大家拢做会到诶，就是讲硬斗，真正爱做咱台语诶基层诶工程吼。头一个就是讲，咱要教台语也是要任何语言，其实图表是足重要。咱学英文诶时阵，就摕一本手指谱啊，还是谱仔纸落去啊。背即个古字单字啦，吼。啊，我讲了，咱台语这推销啊，吼，咱两三当前做时期，因为是台语大拄徛台的时阵，即个图表做足济，花时条台。啊，当然即摆较少啊，因为已经足济，差不多物件拢差不多啊。不过我咧讲到一点，就是图表足重要诶，包含以后吼，真正要学台语啊，你一定要有足水诶图，头一个资料一定要做校正，一定要正确。正确是第一个，无正确啥物拢免讲。第二个就是讲，伊个资料是毋是做校正诶？吼，所以像我讲即张图是我感觉我感觉上赞诶。上早即条台即个设计就免讲，诚水气，吼，包含有水面，伊是咧讲金蕉，吼，即个表我希望讲，若各位啊，吼，你若有资源也是法度啊，法度伊这做咧会当做量足大。因为咱台语需要收济，几万张拢无问题。会当，我愿望是希望咱做一个台语的图架，还是台语的百科。但百科是后壁图架，就是图表，就是甲咱台语啊吼，看着万事万物，像咱学英语共款，全部拢做图表。像表台这物件，我来介绍这个图表。头一个金蕉，这免讲了，咱是正字，吼，罗马字下骹是华语的解释。过来。Q 口菜补充，因为像咱讲金蕉嘛，啊为啥来讲金蕉？咱甲来补充咧讲，即个是金蕉，伊甲 Q 口菜拢甲补充起来。我是毋知有其他讲，我到呾是刚刚收到即三项尔啦，差不多已经做校正诶吼。啊，你若是有零件就足济啦，吼，零件足济，金蕉上无即三个，咱台湾听会着无？我几无听到把。迄三Q 口叉全部拢甲收起来，这是上部。重点是下骹诶量词，金蕉诶量词是咱台语吼上复杂诶，而且伊佫有Q 口叉，佫有各地惯势诶讲，譬如讲一根哦一支啊一字，这就是Q 口叉，真话哦Q 口叉，啊一条啊是一条，这个音别，伊甲一支诶四种诶讲法 ，Q 口叉、音别全部拢收起来。哦，我毋知有其他诶，差不多已经差不多，伊收到9成就差不多啊，可能佫有其他，毋过，吼，过来伊串胶有讲一鼻甲一罐，吼，一鼻甲一罐，吼，过来上尾就是伊长串吼，几落鼻你看伊佫讲做。几落鼻，你看伊即个标准要偌幼咯，一长串是华语，下骹讲几落鼻一斤，你念即个几落鼻，吼，人讲几落鼻，拢来细念出来，一斤，吼，一斤我是无听过，可能口早是即个文音白音啦，吼，即个我无听过，一落，啊，即个一落啊，吼，因为我进前我收的差不多，拢收啊差不多啊。一落这个物件我有捌听过，迄是我去高雄演讲的时阵，我就用这个金蕉来做的时阵，有一个频道人甲我讲一落，这个表就真正甲写出来。啊，当然我讲伊无的确是频道，毋过
真正有一路这个讲法。所以这个表加胶转点，做胶转呢，做这转呢，甲这个金蕉伊个无共款的这个轨迹的无共讲法。量数，咱台语上复杂的量数三款甲无共款的讲法，全部做一个表。所以就是，我会记即个讲检定是考到即项，当时我念唔进去吼。安怎老师即个是有考到即个，对嘛？嘿，有考啊！即个金蕉做对吼，这是咱台语的上基本的轨迹的量数甲无共款的量法。若是所有的轨迹，我有去。我家己有做整理啦，差不多定你讲的轨迹有哦，咱台湾轨迹用过40-50种，吼啊，真正就是台语，就是讲伊毋是外来，迄就是另外讲。正讲就是伫咱其实轨迹大部分拢是外来的，啊，就是伫台湾生活较久的时阵，有30-60个事会当想做这个表，吼，做这个表，若是敢若轨迹就会当做，我有收了50张即种表，若是有做即种表，咱要去学。轨迹的数、甲伊的量数、甲伊的抽考差是一个表，一个表就拍死啦，一个表就全部拢有啊。我讲就是我做介即个表，要讲一个概念就是咱是毋是头一个正确，第二个矫正，第三个水开。咱是用即个三步教咱若是我着做出一个表，甚至印做册，还是网络公用之外，你读即个台语会感觉哇，你有没有烦恼讲是毋是绕高去？哇，过一路。你就袂绕高去，啊！你考试的时阵，哇，这个表定来背，还是个看了无来不及个我看着，你家己安尼就会当学到矫正、正确矫正个水开，吼。所以图表是我一直以上的，这是纯粹的我的理想就是希望咱台语是一个图鉴，啊，这图鉴毋是有就好，要做一个好的图鉴，其实因为我做过编辑吧，我有朋友编辑界内面的。美感甲功夫足济，毋是做一个行就好。像我头早讲的，台语的美学化，你要做一个真正足水的台语的美学，台湾的美学，毋是做了水就好。后壁要进前要拍底底甲功夫，迄是甲做甲足在，做甲足有的，做甲足好的了，才有可能出现上要浮现的即个物件，伊才会出现。譬如讲，我举一个，我常记就是苹果手机啊，苹果手机啊，就是像我即种，我是讲即种科技白痴啊，就是袂晓用科技的人。头一个，你看伊的形是上简单啊，伊会当上速格就上速格，不过伊内面的功能煞是上济，而且互你操作的时阵，像我即种，你若收复杂单就无爱用啊。像我即种无啥就会晓用科技产品的人，我拢会当用。甲上幼路、上复杂的物件，尾啊定的是上水开，因为苹果做死起来了，佫好利用，而且伊功能佫济。这是甲图表讲意思共款，就是咱希望会当愈来愈济亲像苹果手机这种图表啦。啊，当然这雕牌啊，或是台语台是做侪教育单位，也是做侪个人做侪用啊。不过希望会当愈济，而且毋是有就好，你要到一个坎站一个级数。这图表较有意义，像这就是我想大学落的吼。好，过来就是全台语的导览吼。即摆愈来愈济，即两档全台语的导览愈来愈济，因为咱是教育的这个单位啊，吼，也是后面全台语的导览是愈来愈济，因为这是甲咱教育有关系嘛。咱去博物馆、科学馆、美术馆，也是在地方的地方的文化馆。甚至是社区，我即摆一直即两档我正拍拼，你推送的就是全台语导览，吼，即全台语导览是因为咱一般生活咧讲的语言，迄是生活的台语。如果咱要讲知识的时阵，用台语的导览是上好，有是一个物件，哪行哪讲，有法度互动，而且真正是这个物件，咱来学的时阵会佫较急，这是算较教育这个方面的。包含即摆，我所在足侪所在拢有啊啦。咱的台湾博物馆、台湾博物馆啊，咱故宫家己故宫啊，家己美术馆，也是迄个我讲的即个科学工艺馆，足侪愈来愈侪讲。即摆拄开始佫找无，即摆是感谢足侪保育家庭甲足侪咱即个台语界吼，去甲拜托甲要求。
啊，不然这个博物馆，博物馆甲美术馆愈来愈欢喜啊，因甚至出这个产品，就是以早吼就讲即个若华语也是英语，即摆讲用台语嘛诚好啊，而且有人拄咱来人拍谱啊，也是好啊，收听。因为即个博物馆啊，讲一个较事实，伊就是咧变人数，因就是一个足现实的，伊个日本的人数也是讲声量只是无够，对因来讲，伊会去用检讨。啊，加一个台语的族群，你看讲，当然啦，我感因有一个心就是讲，既然是教育单位，咱是加一种语言，即种开放的心态，我讲较足赞的，所以就是我希望就是全台语导览分做几个层次，头一个刚开始行一定是有资源的公家单位，加比如讲博物馆、美术馆，也是一寡迄个工业馆国家出。第二个就是。迄个一寡商业的园区，比如讲观光工程，也是一寡迄个园区较快，像家己的迄个做伊落去的即种迄个牧业的即个导览，过来就是到社区。其实社区是上好做，足侪迄种台语的社区，其实讲随着因家人讲台语的，硬要讲华语，我感觉无啥好势啦。所以咱就是。伊做一社区的地方的社区即个单位吼，就是即地方馆，会当用台语。我希望讲，当然这是第一阶段，互大家全台湾的即个公家商务，因即摆开始有台语会当听台语导览。无论是真正现场，伊分两方面啦，一是用电子仪器，上早迄英国迄个博物馆是上早迄个聪明老师啦吼。人的现场的迄个。导览嘛是真重要，有科技的有人的，有时阵人无伫咧嘛，咱就用迄个电子仪器，也是用人，最好会当伫咱国家咱的公家的博物馆、美术馆即个文化单位，若是我都一个对台语导览，会当第一就是咱伫即个单位当惯势讲台语，第二就是用即个地形用台语来讲，咱会加无共款的迄个地形，当然啦顺创就是，这是算一个机缘啦，这个。导览先生是去年我互这个制作单位提案，伊就去公司台语代表，去调案啦。我迄时就是做一个台语顾问，甲这个算创意啊，就是这个 idea 讲，咱台湾有足侪导览先生，伊做个讲台语的，伊当甲地方的知识甲做个专业来讲互大家听。拄开始做人佫无啥想，我顺从老师，敢有可能讲，不然伊是讲来试看卖者，是袂到就标着这个节目，就开始来做，到做了发现讲哇，全台湾的导览先生真正有够侪，而且毋是大家拢足够讲的，总讲袂晓讲，伊嘛有做一个知识伫内底。所以这导览先生就是一个大家会当去看这个公司台语台节目吼，这个逐礼拜四到拜五暗下暗8点啦吼。伫这个公司台语台，大家会有1点钟有2个导览先生用这个主题来讲。这个导览先生基本上伊就是一个真好的 presentation， 美术老师哩教人共款，按照用短短时间配合图、配合影片来介绍一个地方的文化。这个导览先生甲其他台语台较无共款的是，其他台语台节目拢是已经物件拢已经做好啊，甲录入内面。导览先生是逐个导览先生，伊会当甲地方的知识甲提出来，介绍大家。所以顺从我尾来这个字母是大字啦，伊字母是华语，大字的这个台语的迄个，尾来大家看迄大字是顺从来看的。我伫内底嘛学着足侪物件的。后来，我即摆来考几个吼，我先来摕倒来。来，这个咱边仔吼，我讲几个因为我感觉这个台语的点调最重要的啦，我问一个有一集，溪池乡的乡长就是日月潭乡长，伊来介绍溪池乡的迄个一个地势，毋但是日月潭，甲迄个流浪甲叫做文化村。伊讲到一个物件，讲伊来生态足丰富，足侪事物的。伊讲到讲，阮遐有足侪蕨类植物，伊蕨类植物，伊就讲，我甲讲这是门仔草啦，就是有桂鸟，大家拢知着无？我会阁讲一个赖叶泡，大家有听过赖叶泡？大家知影啥物是赖叶泡？有着这个问题，
有人知啥热药泡无？知。热药泡，热药泡，系啊！伊讲伊是因阿公甲教，讲因即个蕨类植物啦。伊讲这蕨类植物做者有迄个热药泡，哦啊，我找半晡找无，尾后我直接敲电话落乡长无接，因小弟是理事长，伫迄个农会理事长敲，我热药泡，啊就三叔啊，啊因热药泡，啊不伊问我讲哦是麻药泡，麻药泡就是咱即摆定定食的三叔，哦，所以就是。伫即个过程当中啊，即导览先生，因为即个人的来伊会摕啥物件出来，咱拢毋知啊。所以就是，等到伫即节目内底，我家己嘛学着做侪，因为迄是地方的知识，咱台语做侪地方的知识，电影的知识，需要靠一直采访，因为干迄个所在人知，其他的所在无人知。哦，比如讲我昨入面册搭的吼，人讲啊吼，挂菜破菜摕去生。拄生几工诶，叫做啥物？挂菜摕去生，咱便当会食叫啥物菜？咸菜。咸菜对吧？啊，华语叫做酸菜对吧？咱华语叫酸菜，台语叫咸菜，啊，就是看你要食咸，还是要食迄个酸啦吼。啊，你若讲看较久诶，伫涂骹拍较济工，尾后伊甲迄个钱哩迄个管内底放较久，放。3-4个月半当，迄叫啥物菜？拍菜。对，拍菜对无？啊，即个教典的解说讲拍菜啊，有诶字写做福菜，就是福菜就对啊啦吼。啊，毋过我是安怎会讲到这个问题，就是我拄着一个客人，就是导览先生，伊讲啊吼，迄个挂菜有3兄弟，头一个是咸菜，拄开始就是较青的就对，较甘较侪水。啊吼，伊后是细细的，就是拍菜。毋过啊吼，放要一冬，甚至放要一冬啊，大家甚至出盐的即种的，华语叫做梅干菜，啊，台语安怎讲？不是菜哦，根本是拍菜啊，拍菜瓜。对，拍菜瓜。啊，咱的教典写的是讲拍菜就是梅干菜，毋过啊，我迄个毋过我知影毋对，因为对我毋知这是可能是客人的菜，我毋知何人有做到遮油无，我毋知吼。这我毋知。问题对因遮客人来讲，因这个是这咸菜对因来讲最重要的，因是上好食就是迄最重要。所以对因来讲啊吼，无共款，为咸菜、拍菜，一直到拍菜干是讲咸菜干，这三个是无共款。所以咱教典啊吼，就是讲教典就是讲这拍菜是梅干菜，袂当讲毋对，毋对就是讲就你也真正你做迄菜来讲，这三项是无共款的，哦，所以就是讲，我是讲我毋是要讲教典毋对，因为这教典咱的钱遐少，要叫人做较好嘛。啊，重点就是咱的电影的知识、田野知识，内底知识是足重要，因为。有物件你伫书店安尼写，你感觉安尼是对，你看迄文字资料。毋过，你也真正去做田的人，比如讲，一直你问者，我定定你问着一个问题，就是咱稻仔要打水，迄个过程，因为我一再问迄个热情上就既然种菜咧，就是稻仔吼，为迄个有迄个砍了要灌浆甲注浆，一直到熟了要挂稻仔，迄个过程分做油的，分做油的，迄个。我应该有写一个文章，伊有分做6个阶段。啊，这对做田人来讲，因感觉这真殊胜啊。问题是咱若无咧做田，讲安尼就打水尔，毋是哦，还是打龟甲打水佫无共款。对因做田来讲是分较足油的。啊，对咱这个虽然是田庄囡仔，毋过我嘛无啥了解，迄是无共款的。所以我感觉就是后一步就是讲，咱台语啊吼，除了这个教典当然。真赞的，已经足赞的。问题是，咱是爱搁较济电影的调查，因为有诶物件对台，比如讲有一届有个考证讲啊吼，咱的迄个粿仔，就是迄个鸡梗是用网丝嘛，有网丝来包起来嘛。啊，有一个为啥叫鸡梗的这个问题？啊，有迄个周明忠老师伊问讲，敢讲迄个
敢讲迄个鸡梗，迄个意义，敢是因为伊是用鸡过油来包的。哦，但有读过鸡过油，就是迄个猪过油，就是迄个鸡过油，就是猪顶头去盐油，所以叫鸡梗。哦，尾啊，伊去问迄个台底人讲，绝对毋是，因为即个鸡过油啊，足薄的，无啥可能会当来包即个鸡梗。哦。对台底的人，鸡过油、望西油、大油、白油，还是骹卵油，即种物件对因来讲，台底人来讲，因分较足油的。毋过对咱即个无咧台底的人，咱感觉拢把物件拢差不多。所以我即摆要讲的是，即个电影的调查知识真正足重要的。而且咱若要甲台语要传落去，即种上基础的迄个电影调查真正足重要。无啊，咱即摆教的拢是迄种，可能就是我即摆搁倒来吼，咱教可能就是迄种，大家看一寡册，也是讲听了来写出来物件，根本就是毋对的，咱搁倒来这台湾生即个看着嘛，所以电影最重要的，电影调查是无进步的，你就学袂，可是啊，你无分享哦。我开始哦，来。来，好，有看到啊？这个研究电影无进步。有啊，有。这个我即摆我实在就是半夜讲长啊吼，伊咧做这个电影调查，个福电基金会，我拢有去上课。福电这个基金主要是深坑吼，深坑这个所在，这个因拄开始是做一电影调查，比如讲台底的，也是视觉科等等，因就是做认真于深坑这个所在来做一个电影调查，然后做迄个网站，大家当去找。我有看伊，我有算甲上课，伊嘛有先过摕互我看，发现讲当时敢若做侪迄种感觉，比如讲做豆腐，也是讲迄个台底，也是讲伊咧制造。其实有做一做幼路的物件，因就是你甲即个地方的知识用全台语来建立起来，甲收集起来，甲整理起来，这足重要的，包含我感觉就是各位啊，我相信各位老师啊，各位学员，就是恁一定恁在地有一寡知识是恁迄所在较有的，若有法度量早，叫咱甲记录起来，迄过程的上一定要用全台语来拍起来。这全台语的过程，你会发现一寡特殊的讲法，特殊的甲迄个在地撇话互讲撇，这物件袂无聊，是足趣味。我最爱做这个工课的，因为你一直咧修着，你毋捌听过的台语词，甲知影讲台语的迄个动词、幼路、形容词、幼咱台语的话费，真正为电调开始，尤其是即个师傅，即个特殊的产业，真正是足重要的，所以这个物件啦，希望逐个你若有时间，你家己去做一项，家己去做一项，家己做一项，比如恁老爸也是阿公伊做的迄个行业，也是讲恁家己厝边头尾你做，甚至你家己有你学的，会当好好来甲记录起来。这需要全台湾会晓写台语本来是要来做，这物件你要知讲台语的词咱教典当然伊有伊限制啦，伊要有一个规定。不过上尾咱希望有一个上开始就是台语，台语第20字，就是上简单的用报道的方式来写出来。过来就是爱甲即个知识系统一个甲建立起来，迄个词，迄个词母教啦，一定规个字句，伊讲的方法一定要一字一字来写落，因为台语有一寡物件伊有伊的讲法啦。好，我就是我头讲的科普嘛，科普，比如讲，囡仔拄细汉的时阵，已经8当前啊，就讲，阮大查某囝就讲天文小报告，我讲互伊听，伊讲太平洋北大行星我就甲讲这安怎讲，毋过伊就甲爸爸即个安怎讲，系内主要天体的运行轨道。和地球绕太阳公转的轨道几乎在同一个里面。讲熟悉嘞，我爸爸这台语在哪讲？当然我无法度啊。
伊佫问我讲，为什么冥王星去到太阳系行星角度踢出去？哦，这就是科普啊，科普佫是另外一个较头疼、佫较专业的代志。吼，当然即摆有迄个有人去做这个题目的科普啊。科普安怎？科普要做科普，除了要有两个战术，第一就是你要台语有台语的理路，你台语当然要顺；第二你要专业的知识，你用台语的理路、台语的词，甲你的专业的知识夹起来，头就做科普这个代志。这一定，这需要你电影调查、甲台语导览、甲咱台语文的建立较好势了，科普甲科普知识夹做伙，较有。这做了较有水，因为这科普有时阵你袂当学袂写，因为迄有个专业，毋是你台语讲了顺就好啊。啊，尾我写这篇文章了，有一个伊就还是安写，伊就讲，像专业冥王星无法度清空家己的公转的轨道，输敌的轨道方面来由啊，有质量甲冥王星差不多的天气，这个就无符合，因为必须要清空家己的公转轨道，输敌伊的轨道范围内并无质量甲星差不多的天气做来定义，做冥王星可以跳出形式的。当然，伊写这嘛看无啊。毋过，迄个以后未来啊，吼，即个咱的基础工程做好了，科学补习是介重要的啦。啊，当然，即个工程搁较深，搁较难，搁较学。主要个咱头先讲的，即个基本的功夫底底做好了，较有机会啦，吼。好，当然，顺说我是作家啦，我讲就是讲，咱当然咱即摆较头疼的，就是安怎伫学校内面教台语，这当然是。逐个仔头着，啊，我记一个例好啦，就是讲我伫台语台吼，包括安珠老师嘛做了，足侪人是台语台做迄个台语新闻的即个新早啊吼，啊我嘛去过一站啊，啊定即个主播即个台语台人问我讲老师这安怎讲，尤其是新词，咱讲新词有一个撇话就是土水，比如讲化粪池安怎讲，迄时我乡袂晓讲，我较常去问啊。伫台语台啊吼，我会当做诶，就是讲，甲这字句用即个，因为我是写文学诶，调啊讲较水。毋过一个新词，尤其是外来诶人名、地号名，也是个新诶物件。即种物件真正是无法度啦。即种我话讲啊吼，台语台啊吼，当然即个基础主播训练台语文诶写作吼，即个考试诶当然正重要。毋过真正伊小欠诶，就是一个台语委员会。因为这台语台无法度做，一定是要有一个委员会提供互你，甲你讲这个物件安怎做。这台语台的新闻较保会好势啊，无直接拢是直翻啦吼，这代志是无法度解决。所以咱需要一个更较大的系统来支援。同款的，咱要写台文的出版吼，台文出版，这个你要甲台语写了好，写了顺，除了咱传统的这个考试的这个方面吼，就是讲咱传统的台语吼，这个台语。台文要写，因为即马即个时代实在是伤复杂啦，做一个新的物件，所以你要文字化。啊，你要文字化吼，你出版一定要矫正，要齐全，无你有做物件就做袂好势。所以我就是讲啦吼，希望大家若是因为顺从即马咱离境要车会，就是讲你啊有法度啊吼，你会当来做以下的10项代志。我是惊文字即个基础工程是上重要的。你做底底做了好了，咱台语较有可能大拍尾吼。第一个就是我讲的吼，多讲个百科吼，台文的字较简单的语言册吼。啊，这个物件我毋过就是安怎做到较好势个矫正，这就需要编辑的功夫甲出版。第二是绘本，啊绘本是愈来愈侪，啊绘本即摆问题就是咱即摆绘本拢是为着一个主题要宣传理念。啊，其实即摆囡仔读绘本，而且无去插伊要着啥物，伊就是欢喜趣味好势吼，所以。咱台湾绘本啦吼，伫初阶段当然有一寡理念啦，包含顺从嘛写过。我有一段就是讲，咱莫互绘台语读掉咧，讲哦，咱台语绘本一定爱讲台湾的历史，也是讲一寡历史政治无。咱台语是一个工具，台文是一个工具，绘本是啥物写？写了出来了后，图啊水水，互囡仔读这册，感觉讲哇，这台语足水足赞诶，毋免落啥物主题伫顶头，吼，那毋免落啥物。是无主题，就是毋免为着某物目的性修强去做绘本，是用绘本要做咱生活哦。咱生活感觉即个物件做趣味，咱来用台语来写出来。个就是红仔册甲图文册，但红仔册即马有迄个公羊啦吼，春阳有迄个巴克勒，
去咧甲迄团队中，毋过我无够济啊。红仔册人台文的是愈来愈济，如果要全台文的红仔册是较少，佫有图文的册。这图文的册意思就是讲，图甲文字差不多拢一半一半。伊可能文字是了说明，图是了说明这个文字的。这卡生这个陈丽君教授的这个伊所出的一世界文学年度、世界文学的迄个经典的作品，譬如讲伊迄个青下厝安妮这个册方面这图文册需要愈来愈济，过来是简单的第18科，就是我头讲的，咱台语导览甲这个博物馆啊、美术馆啊，这单位合作了，咱做这一导览了，到尾啊，拢会是要整理做一本册，也是讲整理一个物件，这就是上基础上开始的这第18科，用台语来说各种知识。过来就是讲，若是我都有台文杂志这可能即摆较无纸本的，用电子来当。空中英文杂志啊、杂志册也是各种的教材。过来第六就是经典的故事改编。譬如讲有即摆当你做就是甲一寡世界文学的迄年度著名的作品，甲改编做台语文，互你用足顺的台语来读这个故事。譬如讲陈丽君老师迄套作品。过来就是青少年的故事，青少年故事就是咱台湾，咱新的故事，就是来写互少年人来读的这个故事。等，就是讲，咱即摆可能多感绘本拢有啊，图文册有啊。毋过中即季一欠的第18科台湾杂志经典故事改编青少年故事。中这囡仔国小囡仔可能爱较侪图，尾仔伊无爱图啊，伊要读较侪字啊，伊可能爱听这个改编的故事，可能是字无较侪。这中人讲，华语讲 bridge， 华语讲桥梁书啊 ，bridge book， 就是咱甲引带到完全顺位图，引带到全部顺文字的原点。这个过程诶，咱台语即摆这方面的册是上强诶。当然这个顺的文学创作四散文小的剧本，即摆是愈来愈侪，创作的品质甲量愈来愈侪，也是外国经典的翻译。这个即摆小王做出来了那大家先预告一下年尾今年年尾明年册迄个泰戈尔诗集已经翻好啊，未叫过出版，是我甲一个迄个台大研究新秘书就已经拢翻好啊，就是会甲泰戈尔迄个我叫龙鸟集Straber 已经拢翻好年尾出版基本上其他的这个世界经典的翻译有几啊本已经拢进行不过就是爱翻完。我开始讲，我上无泰戈尔诗集，还有都柏林人，差不多拢好需要大家期待。当然就是电子册这电子册那是另外一个代志当然啦这个我离今年7月时阵有画一个专辑，是这个文信这个叫台语文学近20年的台文创作。我就邀请即摆当伊创作的这老辈的，中个也是少年的甚至是歌手来为这个来讲这20档台语的台文的创作，有诗散文小说嘛有翻译，有绘本甚至是讨论编辑我较要紧的是要义的是这个编辑，就是安怎甲台语这个文本编了水，这是编辑敢若大家拢会晓，不过编辑迄个义务落要到一个眼到一个项。讲述实在是无简单，迄是爱偌济经验、偌济时间，所以我感觉逐个足侪人拢感觉编辑足简单诶，所以就是尾仔讲我嘛要编辑，我要做美术的设计，我要画图，佮尾仔出来成果就是编辑、美术画图、美学有一个重点，毋是有就好，你爱到一个眼，到一个项，伊较有意义，若无其实迄拢是你著互即个。物件就是做袂成就对过来就是讲到这媒体，这张伟云讲媒体，戏剧、台语歌媒体，还有新的你创作的领域，包含阿明都有单路这小说，你加上的真卡人出杂志了，佮也全部变做一本小说，用温柔叫就是我讲的就是关于泰戈尔诗集所以就是讲咱即摆台语的创作是，你若是20档前，你咧做这专辑，可能是另外一个无共款的风格。
毋过这20档，咱2002年你要邀请遮个人来做这个专辑，我感可能我邀请就是讲会当邀请的人足侪，人才足侪，就是即摆愈来愈侪人才啊，袂讲袂，可能伊来当前可能即边强迄边个，毋过即摆相关方面的人才愈来愈好，愈来愈侪。所以我邀请这个人是其中一部分，足侪人拢无法，就是因为空间有限无法度啦，好，安尼过来就是讲，我即摆咧推赛就是世界经典台文翻译，台语要现代化一定要做翻译，这是你也莫讲啊，你一定要做世界经典的台文翻译，你看台语较有可能正港的现代化，这我感觉做清楚的，你无做这个经典的翻译，无甲想办法把翻做台语，用台语的开口来翻这新的物件，是经典。你无做物件，台语现代化，其他拢是假，因为这个世界是，物件拢是人做伙的。你要现代化，你无可能干那靠原地理路、原地的物件，你一定要做翻译过来，较有可能这个语言真正当前做现代化。即摆当伊做就是为了报来一篇给印翻好就是塑胶红塑胶伊嘛要出一本迄个小说集真正小说现做拍拼，1980当你看毋过新形我也毋知，内人到海是网络有啦，拄柏林人已经翻好即摆就是等你调其他你若有趣味希望大家拢会当来做这个世界经典翻译。毋过台湾翻译真正就拄柏林人我未决定台语的名，就是阮伊一篇底篇的小说嘛，甲10页尔，阮讨论2-3点钟，足侪足简单的字句是足侪美感，真正阮讨论足久的。所以这经典的翻译其实毋单是翻译，其实你讨论这语言、英语的意思，台语安怎翻，你要去找台语相近，伊就甲接做伙，这过程是足意味足复杂的好，所以。讲到尾就是我头讲的，你可能讲做一个台语2.0啦。当然，大家无可能全部拢做啦，咱做一项就好，好拍拼。我讲台语2.0完成，有一个上重要代表就是讲台语的单名字。你即摆讲到客语，一定是着单名字，人生要水，佮拍拼，佮认真，到大细的所在讲当时的落出着伊，而且真正做好，做有心的推杀客语，伊就是等于是即摆。现代客语的代表，什么是台湾2.0完成？我头讲，理学，进前的条条拢用好势拢调整了，上尾是上水的物件推出来，就是理学的问题。你这个导游你做这个导游到做简单的包装，最后上尾迄个礼盒，看起你百货公司的迄个产品，迄开始虽然是。一家细项仔物件咯，做水水，毋过后壁头前是足侪功夫的。所以台湾2.0完成就是同款，有一个讲台语的单名字，就是你讲到台语，少年人，可能嘛有可能查某嘛，拢有可能。你就讲到台语，现代这少年查某囡仔，也是查甫讲台语，你就受到伊。所以我讲台语2.0完成就是讲台语单名字。即摆有几下有可能毋过我感觉可能还未够啦，有几下少年的，也是讲明星是有认真去推广台语，也是以台语做伊的重要一部分。毋过到台名字这抗战，讲实是也无。这个人出现了，论免讲，就大家收到就是伊，就表示台语2.0的关系，这个2.0完成了，就是台语3.0，这就是以后的代志。如果我讲一个点，就是讲，咱即摆注重迄个健身保养的嘛，自从顺创去报名迄个找教练去做健身了，才发现讲，较早我练筋肉，安怎运动，是要减肥，要减这个鱼能这个观念其实拢毋对，是安怎？因为这健身教练已经看足侪，已经看几百个人，讲，逐个拢有一寡。无啥对，敢若对过毋对的观念伫遐，包括你咧练筋嘛，咱毋是举一个铁啊，举一个哑铃，安尼举了，感觉就健身啊。你个教练教你安怎正确来练铁啊？你一角，你
你一届甲我练一块金嘛，安怎互伊动作正确，较有伊诶效果。所以我3点控以后要做就是讲科学化，佫较正确诶物件，咱去集中去训练咱身躯诶一块筋嘛，也是甚至要去迄个技能员，讲减脂啦，也是讲要互你诶身体较好，也是互你诶啥物佫较好诶，需要真正专业诶科学化，你较有可能袂较好吼。所以当然这讲伤济啊吼，大家咱注意这吼。阿迪，我相信咱台语界即摆拢有注意到阿迪啊，伊是我感觉就是，以后伊真正会大拍尾的，就是人生了缘投，台语佫做好诶，咱机关情况无讲，而且咱这推出台语界可能为伊是一个金马人，我讲叫金马人，像安尼，所以是我感觉以后咱要推出台语，咱需要阿迪吼、亚特吼来向我来推出吼。后来上尾吼，老一走工商服务一下。我头仔讲诶，就是若顺创即摆作品，就是台语方面，就是5本。为台语好日子吼，就是学台语头一本册。即摆我出2点控诶，就是台语新回开吼。内面50篇文章，有1000个词，介绍即摆现代诶生活、食、穿、住，也是交通工具，也是咱生理物质，也是做艺各方面诶50篇。当然无法度全部拢写啦吼。就是其中50篇1000个词，互大家了解。你若要读小说，会当读这大学教伙去吼，就是一个重险的小说，华语台语对照，还有录音。生活培养因人生就是讲的绘本的定调。你若要读书，就是我就买来去吼，互大家参考啦吼。当然你英语佫袂歹，你会当参加这个活动，就是三语学院吼，就是咱台湾的台就是爱尔兰的三语学院。而且迄个数几百档，伊是世界排着1个大学，就是甲咱驻爱尔兰的迄个台湾驻爱尔兰代表处啊合作吼，原主部这个处长合作，就是我写即首台语诗，甲翻做英语，做一个擂台赛，就是台车饼场就对啊。大家当去这个网站去找啊吼，把我即首诗翻做英语，到尾会选竞3个。做是算有奖金的，所以咱台语后一部分啦吼，咱若有法度，咱会当行对国际去啊。因为对国外人来讲，你写华语、写啥物语言拢共款啦。你若用台语做原册吼，做伊的文本吼，会当翻做英语，这是一个后一步可能会发展啦吼。好，然后大家注意就是会当跟队，就是咧追踪我迄个卖奖页吼，叫顺充款吼。而且我电顺创网页拢会当，因为我电顺创已经。这个面册已经无法度搁加，大家会当用这个类奖也吼，顺从款来参考吼。好，上尾讲规则啊吼，这个送大家即首诗吼，就是暗头的时阵，行过这个巷啊，我就甲我暗头的心情啊讲出来，我念互大家听吼。暗头的心情，我一言薄薄的加你，你正正。铁马的那转去，他爬一个，慢着行，安尼就免说啊。历史的单啊，佫真济，余文咧收藏。安怎嘛爱甲家己讲一声努力，好，感谢大家努力。3分钟看大家有啥物问题吼？这边人有问题要甲顺创讨论，先举手一下来。那顺创互咱做点新的观念吼，咱会当做较侪代志。来，什么呀？好，这边直接出写是讲你比较写咯。举起手来，开始。早上大家有啥物看法、啥问题啊？然后早起大家咱来参详讨论啦。所以我讲物件足侪啦，大家讲，因为即摆拢即摆台语会当做物件是收济啊啦。大家来请讲。好了。我想讲就是，我即摆讲就是。大家拢想要做，大家拢做一丝仔，都一个总大讲，
家拢共同变做做诶人拢讲无人看，啊想要找资源诶讲无资源，变做讲一撮一撮安尼做，安尼佫嫌无人看，啊无就是嫌讲找无啥物资源，嘛是侵害问题，啊大家拢做甲嘿，就变做无法度系统去贡献，大家想要做物件，甲系统化。以上。来，沈聪来。喂，沈聪。歹势我袂记开麦克吼，就是即摆真嘛是一个足大个问题，是我要找迄个台语的翻译啊，拄开始我拢是网络找。我本来就发现有一个群组，就是用一两百个，因固定开会去讨论讲安怎甲即个物件翻做台语，还是台语翻做英语这方面。哦，用了一两百个。尾来我就找着这个群组，啊，讲有人要来翻译，我要找日本的日语的人才，尾来就有3个人写配合我，而且这3个人啊，勘赞拢足悬，听懂拢足好诶。哦，所以这卡路讲啊足好的就是，这个平台啊吼，就是咱台语即摆要做诶代志，安珠老师甲嘛足了解，就是即摆足侪款诶，要行诶路，也是要做诶代志足侪。是安怎有一个平台，是一个网站，是算一个单位甲即个合作伙，这真正是一个。所以一定要有台语委员会啊，还是讲这个单位无啊吼，咱民间才有可能，对无？咱这个台语园区做代志就做袂完啊，才有迄个气力搁去做其他的，对吧？所以看当时啦，看真正有一个委员会甲这合作伙啦，无真正民间是要无多嘿。因为这吼为国家语言发展法第6条内底就是讲国家爱成立一个专职的单位，这就是咱慢慢推动的国家语言发展中心。不离个即马所院长伊讲嘛这无需要，伊感觉行动较需要，无需要先去做研究。所以这个国家语言发展中心目前是无咧推动，咱继续拍拼，因为伫讲他顺顺嘛讲了足侪问题啦，这一定要一个专有的单位来做一个处理啦吼。袂当讲台语无人看无人顾，啊客语钱愈来愈侪，啊原住民拢讲因的定位哦，本也背咧增加吼，这变做一个规个国家的语言应该按照国家语言发展法吼，做一个好的规划啦。哦，这咱会继续来拍拼。啊，顺即我臭吹一个，就是讲，即我臭吹一个啦。这个委员会也是讲国家语言发展中心嘛，伊的上尾会起的成立嘛吼，伊是一个新闻事件啦。咱政治人物拢是，因为即摆愈来愈侪议员，立法委员嚟讲，咱拢无一个专门的单位，也是推销这个台语。即摆逐个咧抢即地，抢即地啊，是安怎？声量已经够啊，伊的迄个 KPI 够。你看，即摆选举，我已经看到几个理种啊。所以咱这个国家的语言中心真正，真正大家爱有一个势吼，上去个势咧。嘿，好啦，迄个库宝吼 ，KU 库宝，歹势。老师你好。我是住在日本，啊，我要请教一下，你拄仔讲遮侪绘本也是迄落册的代志，啊，毋过毋知有迄落款日本讲的卡米西拜，就是纸剧啊，毋是的即个物件敢有？纸剧是啥物？是歹势我无听过。伊就是按一寡故事，啊，迄落款画作盗版啊，毋是，啊后壁是迄落款写故事的内容。啊，迄落款老师也是学生，伊就摕出来迄落款，互逐个囡仔看，啊伊就念啊，伊就迄个故事的文，啊迄落款，伫日本迄落图书馆拢有放即几套的物件，着对，伊甲算做一套，啊一个包装啊，那些放。啊，这是真古早就已经有即个日本有即个卡米西巴的内底。人迄落敢若咱要卖迄落款面汤啊，也是迄款的，因伫外口的地讲去招足侪囡仔来听故事的时阵，就有用即个盗版啊那些伫讲故事的。啊，我是咧想讲，咱台湾毋知即马台语毋知做即落款的物件无？这较是绘本啦，因为咱即马。手工的绘本啥物，即个做侪有你做，才无去家己。过绘本是一个字，
啊，伊即个虾米时代，迄个阮纸叫丢诶，会当摕出来搬，摕出来人安尼。对，啊，伊老话叫啥物汉语叫啥物知和居对无？叫知对无？哦，我看迄落花文可能是教官子句的款，我是无啥知影。即摆有人咧做，甚至有专门的演员哦。毋免真专门啦，你干那一个老师，啊，就是囡仔嘛会使，你家己迄落款，就是伊普通日本是，你若有啥物活动的时阵，啊，就讲迄落款，今日有咧讲虾米时代讲即个纸条，就足侪囡仔伊会走来听，啊，就看迄度啊，老师咧后面讲迄个故事，即内底的故事安尼。有啊，这有啊，我新港我有一个算学生，伊即摆咧做者，伊台语华语拢有，就是摕迄个世界去搬，即摆有愈来愈侪啊。嘿啊，台语的起草愈来愈好啦。啊，足侪母语家庭也是，我现在我看迄个有一寡报道是，就是做即种，即台湾愈来愈侪哦。因为甲迄画本的物件变做家己叫互囡仔画，啊画来搬。做一个剧安尼生。即摆台湾愈来愈侪啊，我有啊买，这敢会当买会着？这我就毋知，因为未，就是讲我头讲的，就是讲咱即摆有诶。人开始咧做啦。有人开始咧做，啊，咱欠的就是讲，互佫较侪人看着，啊，甲夹做伙。所以咱是一个国家语言中心，也是有一个团队，我嘛知就是甲夹起来啦。即摆逐个拢线世界线咧做翻译，去写作，啊去推送，足侪人咧做诶啦。即有人做，我有一个学生就咧做。啊，你是若有即个做即个物件出来，会当甲放喺图书馆，互一本随人，就是咧家庭嘛是会使。伊落亲子啊，那些家己利用安尼推广嘛是，我想。袂歹啊，真好啊，真好啊。因为日本用即个方式，迄个款做了真好伫咧。即马就是有各县市的公家的图书馆有利用拜六礼拜用台语来广告，啊，是像即种会当哪听播哪搬去即种物件会来甲顶头建议。你个顺畅讲嘛，即个商业化爱规模化。2点空到3点空，按豆豆来发展。对啊，这1点空就是拄补出有就好，啊2点空是啥物？足济。比如讲，你要纸具吼，可能甲10个人去做，可能2点空就是10几个人去做，4个拢是。啊3点空就是啥物？就爱刣啊，就是这个人无够价，无够好，像咱个民宿共款啊，拄开始有就好。这民宿足平啊，你无做甲水，做甲你就无人。要讲竞争嘿。对啊，我嘿啊。是，无对。多谢你建议哦。多谢来。啊，毋知有啥物朋友有啥物要提出来问的无？对啊。伊顺畅人无爽快，佮甲咱陪咱2点钟吼，足辛苦。讲话拢爽快诶，还是讲我等你。来，接放来。请讲。来，歹势吼，我姓张哦，是迄个即摆是伫美国啦吼，也是真感心讲迄个顺畅老师伫遮咧讲吼，我伫即个遮，因为我是迄个拜六时啊有伫遮一个台湾学校伫遮咧教台语啦吼，我伫即个一个业务的啦，这是毋是专职的啦吼，我是本身是做工程的，了甲咧教，对你来遮对田树老师伊咧讲的即个话过来吼，我一个深深的感觉就是讲，比如讲顺畅老师你写的诗你读袂出来，但是呢我无看过了吼，即出看了后，我若搁翻过来看你的诗哦，我实在讲诶，我读袂出来，因为有一寡字我实在是读袂出来。所以我咧想诶吼，是讲若遮诶人，伊写伊诶诗，又感觉讲一寡较感觉讲较莫讲较深诶字，也是讲较罕你看诶字，伊有法度通甲写起来。即摆伫台湾嘛有咧写讲吼，用迄个大陆音吼，我伫遮是讲教白话字啦吼。你用大陆音，你会感觉讲，你要写出来，会当互逐个人去看诶时阵，你会当甲遐感觉，较深诶字，你会当甲迄个音甲写出来，用大陆音甲注起来，安尼
人要看的时阵，可能看较有。啊，若讲要囡仔读的时阵，还是家己要读的时阵嘛读有，毋是讲你本身读出来时阵，你知影遐个字安怎读。哦，像你讲台语，敢是讲作哦，迄个字作项啊是安作？啊，我去查网语字典吼，迄个叫做有啦，我有去看迄个字写出来去查吼，有是看到伊个拼音出来。但是我要写迄个字的时阵，我根本就毋知影要写出来。啊，要写迄个字写袂出来，我迄个时点我嘛无法度通去读伊个注音。这是我一个感觉啊。咱台语要发展，要学台语讲会当去生根的时阵，你本身这个作家写的文，这个字吼，汉你看的字，你爱互要读的人有法度通去看着你的册，有法度通去甲读出来。安尼较有法度通去继续看落去。迄是我的一点感觉啦吼。这个吼，就是你个心声其实我拢做好啊。头一个就是讲，我出的册，即摆拢台语册拢电子册，因为你个纸本册啊吼，你个国外的人，包含有瑞士、欧洲、美国的人啊，因拄开始反映讲啊，我买寄到我买无，即摆拢电子册，这是头一个。所以即摆电子册啊吼，你会当买直接嘛较俗，你直接伫美国人买。第二就是讲，我内面拢有，即摆咧台语的册拢有迄个录音，拢读互你听，拢读互你听。啊，有诶，佫有罗马字，所以啊吼，就是讲。科技改变足侪代志，包括咱时辰啊，咱若无即个时辰、即个时间，我根本就袂拄着美国、日本的各位。所以吼，我即摆讲台语界吼，我拢尽量来做服务更较好，就是第一个，咱的作品网络拢看得着，你随时看着第一个。但是出册纸本册之外，佫有电子册，所以你会当去网络博客来拢顶头拢有。第三，我这册内底拢有 QR code， 也是录音 YouTube， 拢念互你听。啊，有诶更较好诶，佫有课程，拢已经放入去啊。所以就是，真正是用心计较啦，就是希望吼大家啊吼，就是来学。啊，毋过我感觉上大诶问题，就是因为，即个美国这位先生你讲诶，即个代志离阮台湾已经拄着足侪届啊。啊，是安怎你会毋知影即个代志，就是咱无一个平台。对。你知影济，我毋知影济，结果足侪代志拢。足侪解啊，就是啊，佫解说足侪解，啊是佫对啊。我讲这毋是你诶问题，就是有诶代志我嘛毋知，譬如讲美国发展，所以我就是真正无一个国家诶语言中心，也是算台语委员会，也是一个平台。咱足侪代志拢拢开足侪时间佫解说，其实大家拢做好势啊，对无？啊，就讲美国诶发展，安怎去推销，我毋知，我嘛需要吼，你有人来写文章，也是你诶网，你诶影片，互阮知影讲哦，美国即马推出台语发展是安怎？所以我上包含我头仔讲的遮侪问题，就是无一个国家语言中心，还是甚至啥物委员会，互人咱有去啊，就知影讲哦，当时拢做便啊，咱就免佫开时间佫去找，还是讲迄种的啦。这是国家爱来做，我一直讲这点，国家爱来做这个代志。这嘛是国家语言法第6条所制定的啦。哦，对啊，所以感谢大家啦，感谢大家吼，因为讲法，你的想法拢足赞的。咱是要有一个平台，甲做伙，大家拢知影，嘿啊，无就是对啊，继续拍拼啦吼，感谢大家吼。好，有时安尼咱就是今仔日的节目到这，拜时咱会请牵囡仔手行台语路这个团体吼来甲咱分享，要安怎去推动一个社区内底，甚至校内底，互囡仔规个会当扣做伙，互因有伴会当做伙来行台语的路。咱今仔时间就先讲到这，拜时嘛，拜托各位会当继续来收听吼，多谢。感谢老板，多谢。